我要尽心言弃。我感谢他包容我的小脾气和任性，在我最需要他的时候出现在我身边。亲一个！阿广，不可造次。不愿坚强，等不了那所谓的天堂，依然回家乡。不要总跟着我。你看到了。住口！不过你也不用担心，尹晴柔不会在他身边很长时间了。你怎么知道他一定会离开？今天他在席间所说的话，只要你留心听，必然能发现其中异样。如果说儿没猜错的话，他明天就会消失。包子，面肉的。给我来10个包子。好的，10个包子，20分。好。没钱买什么包子？你是个小偷，真是身为无声，天为无声。你可知晴柔去了何处？喜儿不知道啊，小姐昨天说要晚些起，叫我晚点来叫她。哎呀，晴柔，去哪儿了？晴柔！哎，四弟，我府上的事就交给你处理，我要去找晴柔。不行，三哥，你刚刚被立为太子，朝中本来就有些反对的声音，倘若你此事一走了之，那些人更不会善罢甘休了。就是，那些御史整天吃饱了没事干，就知道找事儿，不是懂得掀起三尺浪。你这不是把县城的把柄送到他们手里吗？皇上要是知道了，该多失望！可晴柔怎么办？难道就放任他在外面漂泊，坐视不理吗？倘若真的出了什么事，那可如何是好？三哥别急，不如把找晴柔这件事交给我和尹浩吧。我认识三教九流的朋友多，让他们四处打听一下，必定会有结果。再说，让你亲自找到了晴柔，还没等你们成亲，那些御史的口水就会把你们给淹死。三哥，难道你想让晴柔背上一个不贤不良的名声吗？哎，给我站住！手把你头！身为一个男人，居然为了讨口为人一个女人，竟然还被她姐妹不打死！不要你跑！喂，这位公子，干嘛？哎，这位公子，你说你这样寻死对得起谁啊？你说你对得起救你的刘家吗？对得起你死去的爹娘吗？对得起你口中的列祖列宗吗？对得起你荣家死去的183口吗183口，姑娘，我家就没那么多人。一般电视剧中说的都是183口，说出嘴了。什么是电视剧啊？电视剧呢，就唱戏的。别打岔，怡红院里的姑娘有几个没被调戏过的？你一个大老爷们被调戏一下又怎么样呢？一个弱女子尚且能坚强的活着，你一个男子汉却在这寻死觅活，你丢不丢人呢？丢不丢人你？只有心智不成熟的人才会寻死，心智成熟的人会为了伟大的事业而卑贱的活着。讲完，掌声在哪里？听见了啊？听见了吧？听见了。哎，这位刘小姐，我想请问一下，不知道您的那位朋友与您的容貌相比起来如何啊？他能跟我比吗？我们两个简直是一个天上，一个是地下。我可是我们朋友圈最苗条美貌的女子。哎，那这位公子，说实话，他对你到底好不好？其实也挺好的。有道是他好，我也好啊！懂了，大家好才是真的好。行了，你们就回去好好过日子吧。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把日子过好了，比什么都强。你也不是个小孩子了，也别再耍小孩子脾气了，你该长大了，记住没有？哎呀，你好像我家中的老母啊！哎呀，行了，说什么呢你啊？